慈悲的主，我們為受火災困擾的大埔宏福苑居民祈禱，懇切求你施恩，憐憫所有亡者，賜他們安息。懇求你醫治所有傷者，讓他們在痛苦中得到你安慰。懇求你撫慰所有災民，讓他們哀傷過後重新振作。我們在災難前相當軟弱無力，求你憐憫我們，親自撫平我們受傷的心靈，拭去眾人的眼淚，陪伴我們在黑暗中靜待你的救援。願瑪利亞為眾孩子的祈禱上達於你，因主耶穌基督之名，求你俯聽我們的祈禱。亞孟。我們的天父，願你的名受顯揚，願你的國來臨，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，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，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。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，但救我們免於兇惡。亞孟。萬福瑪利亞，你充滿聖寵，主與你同在。你在婦女中受讚頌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。天主聖母瑪利亞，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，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。亞孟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遠。亞孟。